民国初年，军阀混战，大小势力纷纷争抢地盘，百姓苦不堪言。为了躲避灾祸和瘟疫，一些人不得不躲入深山之中，重新过上了茹毛饮血的生活。于是坊间传闻吉祥镇有狼人出没，天灵灵，地灵灵，众仙家显神灵。清水洗哀尘，仙人不孤魂，金钱铺阴路，打开地府门，风。师父。头难一烧，不祥之兆。子时都过了，阿奇怎么还没回来？哎，九叔，阿奇他伤得很重。师兄，师兄，师父，怎么样？阿奇，快快醒醒啊！阿祥，去把后院狗牵过来。
胆敢扰乱地府！帝君，小徒被妖人所杀，误入地府，还请帝君网开一面。好，原来是毛小胡子，你身为地府官差，明知天意不可违，你却逆天而行，你可知罪？小徒阳寿未尽，命不该绝，还请帝君能放小徒还阳。好你个毛小胡子，我身为地府官差，岂能徇私枉法？你若再执迷不悟，我连你一起收了。既然如此，那帝君得罪了，人我一定要带走，如若不放，那我只好硬闯。你中了一种狼毒，产生了幻觉，要不是余波发现的及时，恐怕你小命不保。谢谢余波。就说啊，他醒了就好，天这也亮了，我该走了。
有劳了玉布。阿香，去送一下玉布。是师傅。玉布，您慢走。师傅，小宝他。他呀，还不是因为你。对了，我不是让你去通知李老爷子的家人吗？师傅，事情是这样的。昨天我去通知李老爷子的家属，在回来的路上。哇，这什么鬼地方，天气这么冷。哎呀，很久以前就有这个传说了，宁绕五百五，不走乌狼谷。乌狼人不学无术，被当地人称之为地狱的使者。他们以修炼成精，以吸食人血和家禽为食。所以很久以前就有很多人误入乌狼谷，而丧命于此。师父，那我们怎么办啊？接下来的事，我还没想好。师兄，你别玩了，师父看见你穿的道袍，又要揍你了。你不说，师傅怎么知道啊？爹，爹，李公子，李公子来了。爹啊，爹，爹。想不到他是这种人，这么惨的爹，爹，爹！我爹这边安排好了，那我可以走了吧？其实是这样的，还差最后一点点。师兄，天也不早了，让李公子早点回去吧。骗他一点钱呢、啊。李公子，我师兄说要问你要点钱。你哇，你们两个半路杀鸡啊！哇，其实我们也是替天行道，这个钱不是给我们的，是给我们祖师爷的香火钱呢、啊。哦，就钱是吧？是是啊。哎呀，真是久违不如见面的李公子啊！祖师爷是吧？喂，李公子啊！哎呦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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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呦！1000两银子，我该走了吗？李公子，如果你能让我再给李老爷子做一场法事的话，我相信他一定会走得更加安详，行不行啊？给个机会啊！你行吗？你居然说这种话！我是我师父唯一的传人啊！你好，我就证明给你看。你，有，有，天灵灵，地灵灵，祖师爷来显灵！你们几个把他抬走。嘿，嘿，嘿。
跳。吼！吼！师兄，人都走了。啊，都走了？哎，李公子，李公子。师父，李老爷子的遗体已经送走了。师父，师兄，李公子是不是也应该到家了？哪有那么快啊，要翻过好几座山，还要途经乌狼谷。哎，师父。阿奇阿祥，让李公子他们绕行乌狼谷，快去。好。哎，希望还来得及。五环，三环，两环，下一队。不是我亲弟弟，老子早就一枪崩了你了！哥哥哥，这枪哥，给你脸了，混蛋！哥，阿丹，老子非要崩了你！这哥哥，这别拦我！哥哥哥，哥别拦我！哥哥，枪走火了！哥，枪走火了！哥，李公子，李公子，你在哪里呀？李公子，李公子，走，去看看去。今天老子先放了你。师兄，在那边。走走。应该是那边。哇，看来我们还是晚了一步啊。李公子，李公子，没事吧？师兄，他好像吓傻了。像李公子这种不忠不孝之人，落到这种下场也是他活该啊。师兄，快别说了，救救他吧。哇，烧得太重啊，没得救啊。等等，别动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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最近发生了这么多的命案，终于被本大队长给逮着了啊。原来是你们俩想干。喂，你有没有搞错啊，我们这是在救人呢。对啊，我们一来就是这样，人都杀了还干你了。喂，这到底有没有搞错啊。带走，走。喂，老实点。哎，你轻点，是不是有病啊你？哎，队长，这儿还有一个。哎，还装耍成愣哎，带走，走，快点。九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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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不好了，你徒弟让大队长给带走了。走。把人给我带上来。走。快快。长，报告队长，犯人带到。你说，
那个银行那件案子，是不是你干的？不，不是。混蛋！还敢在老子面前说不？他娘瞎了眼了，慌慌张张。报告队长，九叔来了。让他进来。是。大队长。师傅，叫你师娘都没有用。不知他们身犯何罪啊？杀人罪。有证据吗？四死一傻，只有他们两个没事儿。这算不算证据？就凭这一点，你就能定他们的罪？本大队长英明神武，足智多谋，怎么可能抓错人？是你亲眼所见他们杀人吗？依我看来，并非人类所为。不是人类所为，难道还是妖啊？啊？对，你说的没错。那好呀，你给我抓几只来，啊，当场对质。你拿本大队长当成三岁小孩吗？看在我表妹的份上，今天就不与你计较，请你不要耽误本大队长办案。来人，在。宋哥，是。慢。怎么着？大队长，我能跟我徒弟说几句话吗？嗯，那好吧，就让你们师徒告个别。别说本大队长没有人情味儿，去吧。师傅，大队长太吓人了，一直说要枪毙我们。对呀，对呀。今天晚上可怕的不是他，是他。比他更恐怖。难道是？我怀疑李公子中了狼毒，今晚又是月圆之夜，你们两个一定要多加小心。好了好了，时间到了，有什么话到刑场上再说吧。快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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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走啊！阿吉阿祥，记住，千万别让……行了行了行了，快点，别耽误本大队长办案。月光，什么月光啊？快走，快走！哎，看来也只有百灵能制服他了。还好今晚乌云遮月。队长，他疯了，把他给我关进去。来人，是。走。说。小心走火啊。说为什么杀人？在某种情况之下是我师弟拿主意啊。我师兄让我干什么我就干什么。你其实这件事情我认为他有可能是因为或许是我师弟的武功比我高啊，那肯定跟他有关呢。我替我师兄的，
我听我师弟的。听师兄的。听师弟的。师兄的。师弟。师兄。师兄。师兄。行。他妈的，你们两个敢耍老子，明天都给我枪毙。师兄。师兄，你眼睛怎么了？啊，又倒一个。嗯。队长，又疯了一个。把他跟那个疯子关一块儿。哎，带走，带走，快点！喂，哎，你们几个，快点，快点，快点，带走！走，我没疯啊，我是装的，带走，我是装的，带走！喂，我以后再也不装疯卖傻了，不能放我进去啊！救命啊！不行啊，不行啊！来人啊！大哥，他怎么处理？明天执行枪决。大队长，我还没有媳妇儿呢，我不想这么早死。看在我师姑的面子上，能不能答应我最后一件事？好吧，看在你也是将死之人，本大队长就法外看一次。说吧，放我回去。行啊，下辈子吧，下辈子一定放你回去。带走。是。我没有杀人啊，大队长，冤枉！我没有杀人啊，大队长，大队长，我真的没有杀人，冤枉！不能把我跟他关在一起啊，不行啊！我以前还请你吃过饭呢，给个机会好不好啊？啊！别废话了，你们两个给我老实点！不行啊，不行啊！哎，大队长，哎，大队长。我还这么年轻，明天就要被枪毙了。第一次被枪毙，太吓人了。干什么？我以前帮过你的，你可别害我啊！没事啊。什么来什么？哎，李屋子，你已经盯了我一个晚上了，你还盯？你到底想怎么样啊？啊？你还看？啊，你信不信我打你啊？我发起疯来连我自己都怕哦。月光，行了行了行了，快点。
别耽误本大队长班。师父有提到过月光，莫非月光可以潜在他身上的狼毒？哎呀，我实在是太聪明了。李公子，李公子，我请你晒月亮好不好啊？很好玩的，来吧来吧，不要不好意思嘛，来来来，哎，对对对，就是这样。别着急啊，师兄，师兄，是不是很舒服啊？哎，我只不过是请你晒个月亮，你干嘛这么激动啊？没事吧你？哎哎哎，你冷静一点啊！哎，你没事吧？你们两个出去，没有我的命令，任何人都不许进来。是，是。你就放心吧，我出去一定让我师父过来救你。师兄，你干嘛呀？别着急啊，师兄怎么了嘛？阿奇阿翔现在在警察局，现在很危险，我没那么多时间跟你解释。到底发生什么事了吗？啊，还想越狱？谁给我下来！大队长，我不能下来啊！快点，下不下来？不下来，我现在就崩了你！下来！你确定？少他妈废话，快下来！哦，那好吧。现在知道我怕了吧？队长，没事吧你？快开门，窗户！队长断了！废物，快！
侠，救命啊！让你打我师兄，放开我师兄！阿翔，你别走啊你！阿翔，有没有搞错啊你？阿翔，你振作一点行不行啊？阿翔，你要对自己有信心啊！阿翔，你回来啊！哎，为什么这么多人，你老是针对我呢？喂，大队长，你把门打开啊！不可能，开门是不可能的，这辈子都不可能开门。哎，真是有的人想死救都救不了。大队长，你还好吧？啊？师父，你是不知道刚才的情形是有多么的危险，要不是我及时出手，阿翔他们的性命早就不保啊。师兄，他是否还有救？不好说啊。都让开！队长，拿来！我要帮了他！队长，老哥，别闹。我要保释阿吉阿翔。把大爷带走。阿吉，把人带过去。为什么每次都是我啊？阿翔，师兄命令你把他带回去。你以为我傻呀？你，我这是欠你的。好像比以前帅了很多。师兄，他捡回一条命已经是他的福气了，中毒太深，有一些余毒也是不可避免的，看他的造化吧。
这世上还有这么漂亮的女人？你有伤在身，还是躺下吧。我的嘴怎么了？你这是中了乌狼人的毒。至于嘴嘛，慢慢习惯就好了，能保住小命就已经很不错了。你去把李公子叫过来，试一下师兄刚刚研究出来的新武器。李公子，我带你去个好玩的地方，可好玩了。大哥，我都成这样了。老好玩了，我带你去嘛，走啊。哎呀，能不能不去呀？乖，听话，走。我能不能不去呀？快走快走，去嘛。哎呀，走了走了。你让我穿鞋呀。走了。哎，你着什么急呀？那你到底要带我去哪里呀？就在前面了，走了。这到底什么地方啊？哎，走了走了走了。哎，阿翔。阿翔，阿翔，林公子，还行吧？师兄，你真厉害！你试试我有失过手吗？啊，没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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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像我这种英俊潇洒、风流倜傥、玉树临风、沉着稳重的男人，简直就是世间罕见呐！阿翔啊，以后你一定要跟我多多学习才是啊！师兄，其实我也不傻呀。看得出来。你看，李公子就是我引来的。嗯，这招不错啊。如果用这招来对付狼人的话，简直就是天衣无缝啊！师兄。多久能把狼人吊死师兄，又研究个什么新武器啊？这是我最新研制的超级冲天炮。看样子好厉害。嗯。如果能够找一个人试一下它的威力的话，那简直就是完美至极呀。明白。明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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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不错不错不错。李公子，我们这次研究了一个好玩的东西，让你见识见识。哎呦，这次该不又是上吊吧？不是不是，这是绝对不是上吊，让你见识见识。大哥，我都成这样了，能不能别整我呀？这次不会了，你听我的啊，让你见识见识。我不去。走吧，我们刚研究的。我不去，我不去，我不去，我不去。大哥，我不去。走，大哥，不用担心，你饶了我吧，大哥。走吧。这次是不是真的？是真的，是真的。到底什么东西啊？你们搞什么？
李公子来了，师兄。来。这什么东西啊？拿着。哎，这该不又是要害我吧？傻瓜，我怎么会害你呢？经过这段时间的相处，你应该知道我的为人嘛。哎，你别逗我了，你的为人我非常清楚，这肯定是又要整我。哇，你什么时候变这么聪明啊你？哎，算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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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喂，师姑，你在那边干什么？师姑，在哪儿啊？哎，大哥，这到底什么东西啊？没什么，就一点点炸药而已啊。老天爷，阿弥陀佛，阿弥陀佛，阿弥陀佛。哇！整我！过来呀！炸我！炸我呀！来呀！队长，今天本大队长高兴，你可以走了。带走。你怎么来了？这不是好长时间没回家，我来看看你吗？我有什么好看的？赶紧回家去。好什么好？队长，还不快去巡逻？是。想必你也知道，本大队长的英明神武，追本大队长的女人成千上万。都被本大队长拒之门外。本大队长最痛恨那些好色之徒。你真坏。
乡亲们，乡亲们，听我说，安静一下，安静。乡亲们，我会给大家一个交代，请大家相信我，我会把这个案件查个水落石出。你个说法呀！哎，警察局干什么呢？刁民夫。表妹夫，你看，哎，哎，站长，哎，老队长，哎哎，此事非常严重，师傅，是不是又是他们干的？引起众多村民的不满，那我们还管不管啊？我限你十日之内必须破案，为了这一方百姓，岂能容他们猖狂？就不要干了。这，哎，哎。哎，哎，九叔呢？九叔，阿吉，师傅，阿吉，师傅，你去集市买点肉。哇，今天是大年三十吗，师傅？什么大年三十？不是只有大年三十才可以吃肉的吗？我已经不知道肉长什么样子了。师傅，我去后院烧水去。烧什么水呀？你俩整天就知道吃，这肉是晚上用来对付狼妖的。哦，师傅，为什么是肉啊？狼本来就是如此，吃肉喝血是他们的天性。还愣着干什么？还不快去！哎，你们干嘛去啊？去买肉啊。哇，有肉吃啊！哇，你这个家伙就知道吃，哎，就知道吃。哎，九叔，嗯，百灵呢？不知道。是。李公子，李公子，哎，李公子，你后面有狼人，哎，很恐怖啊！狼什么人啊？我堂堂李家大公子，难道我会害怕？真的有狼人啊！不信你看啊！百灵说我不是男人，我今天就想证明给他看，什么是真男人。师兄，不能丢下李公子啊！走。老师，你们为什么老是针对我？能不能换个人咬啊？啊！救命啊！师傅！师傅！Thank you.
师傅，抓到个活的！别动！快快快，快点，快点，快点！表妹夫，我来帮你来了。我看你是为了自己升官发财吧？你看表妹夫，我像那种人吗？来人，快点把这个抬起来！还有那个，师傅，快快快快快！我们抓的，没搞错啊！快点！哎，带走带走，快！走，师傅，快点！还那个，可是我们抓的呀！怎么可以这样？快哥，你怎么可以这样嘛？表妹夫，我有人先走了。啊，师傅，这算了，回去吧。这一天白忙活了。走了，走了，走了。李公子。今天说什么都不能让你再出去了。我不管，反正去哪里我就去哪里。上一次就是因为你差一点被他跑掉的，你就好好在家待着吧。我不管，我要去保护我的百灵。你连你自己都保护不了，你拿什么保护我师姑？谁说的？谁说的？忍你很久了，跟他废什么话啊？李公子，我说不让你去，你看你非得去，这样好了吧？被打了吧？是不是？你就好好在家待着，我们一定。你好好在家待着啊！哎，咋还没来呀？都什么时辰了？哎，九叔来了！哎，九叔，大队长，嗯。我怕他们今天晚上会来警察局。这样，你带队人马去村口设伏，警察局由我来留守。表妹夫，警察局这么危险的地方，我怎么能让你来？万一你出点什么事儿，我也不好跟我表妹交代，不是？我警察局还让我来吧？嗯。那万一他们偷袭警察局，你能应付得了吗？你就放心的去吧，这里有我呢。既然你执意如此，那就多多保重。班队敬礼。还想让我去送死，门都没有，拿我当傻子。百灵，要么你留在警察局保护你表哥。可是人家想和你一起去嘛。哎呀，你去哪我去哪。别胡闹，人命关天，要以大局为重，放下儿女私情。去吧。相公，我等你回来哦。哇，这才是真男人嘛。爱死你了。当我傻呀。表哥。哎，表妹。咱们进去吧。那好，让开。Thank you.
百灵，哎，
啊！队长的英明神武领导下，终于被我给解决了。没事，阿杰，以后跟我混，保准你有肉吃，有酒喝。师父，搞定了。虽然他罪不可赦，也不至于让他灰飞烟灭。万事留一线。多谢师父教诲。阿祥，以后跟我混。就是我。